老公呼噜打得响，先别着急分床睡，带着他过来学这3招，轻松解决打呼噜。睡觉打呼噜，简单3个小动作，家里人再也不说你吵。如果您也是夜里打呼噜像打雷，睡着睡着突然就憋气憋醒，白天昏昏沉沉提不起劲儿，那一定要看看这个视频，简单3个小动作就可以帮到您。天天躺下就开始猪叫。这啥呀？止鼾喷雾啊！要是跟我妹一样，天天睡觉跟打雷似的，吵得我根本就睡不好。吃的贴的我都给她试过很多，可没过几天又开始打雷。后来我闺蜜给我推荐了这个人和液体止鼾喷雾，我看它是谢字号的，资质备案也全都有，而且这个成分也很温和，你就每天睡前给它喷一点到鼻子里，冰冰凉凉的，很舒服。你看它现在真的没声了。其实打鼾啊，就是这块通道狭窄引起的呼吸不畅，它这个就是润滑软化这里的黏膜，声音越大就感受的越明显。你要是跟我一样有点呼声根本没法睡的，真的建议你们拍3瓶，按它的周期来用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神和液体止鼾剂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剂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